好，针对下周开学，当然大家觉得说防疫工作将会是一个非常大的考验，尤其小孩子可能卫生习惯也不是这么好，或是咳嗽、打喷嚏啊，他们可能或许只会用手捂住，但是其实那个飞沫传染是威力相当惊人的。那贾医师要帮我们现场做一个实验跟示范，来看看哦，究竟这个飞沫传染其实可以传到多远呢？那刚刚说距离起码要1.5到甚至2公尺左右，但是即使如此，是不是也有可能这个飞沫还是就在我们的周遭呢？常常讲说 TOCC 接触什么接触，就亲密接触者哈，就是你一开始我们讲1公尺之内10分钟以上，后来大家觉得这个太严格了，所以后来讲说2公尺，然后15分钟以上，那这个都有可能。那其实我们知道哈，与其现在讨论谁戴口罩，谁不需要戴口罩，那这个意义我觉得更应该回到更基本，个人我们在国人的一个礼节上，咳嗽礼节，或是一般搭公车的礼节要特别注意，因为我们知道咳嗽的时候，我们的飞沫是可以传到2公尺更久的，打喷嚏更久。那如果在空旷的地方，如果再加上自然的风的一个这个帮忙的话，它可以飘更远。不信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知道打喷嚏的时候是一个瞬间，我们呼吸机的一个收缩之后，你的口水就这样出现，就这样出现。其实就像这样的速度跟距离吗？这个大概就这是2公尺了。那我们现在看到是个还是比较大的一个水珠哦。对。但我们知道飞沫传染，我们的微生物病毒飞沫传染，它会在更小的水珠它会飘，所以基本上，如果你有咳嗽，你有打喷嚏，你有呼吸到一些症状，你自己就应该戴口罩。我们是不是可以再来看一次这个？那我再远一点，再远一点也到得了，是不是？我如果是当然这个，如果是打喷嚏的话，蛮像这样的一个感觉，对不对？打喷嚏其实就是这种模式，对所以它是可以被散播得很远的，但很远的。所以如果你没有口罩，如果现在说我买不到口罩啊，那至少你家里或是一般的布用口罩，对，它至少可以阻隔你的飞沫传播。如果你真的连布用上面来得很突然打喷，至少把口鼻给捂住，或是我们把头转一下到地上，而不要在一个公共空间里面就大力的咳嗽，然后你的飞沫到处传播。其实好像之前有做一个实验，就是说，其实尤其像小孩子哦，他们可能很不自觉，甚至可能大人也是一样，不自觉我就摸摸鼻子啊，碰碰眼睛啊，然后可能接触一下嘴巴。那其实这些就医师的眼睛来看，都是危险动作，对不对？这个我们也听过几个案例哈，就是我们的医护同仁，其实你有做防护了，对，但是他后来也被感染了。对，我们知道这次在武汉，有非常非常多的100多位的医护同仁被感染，还有几个医师都已经因为这样而这个死亡了。那我们知道有防护，但是我们知道防护完之后，防护装置的外层它就是接触病毒的。对，当如果你过多的一些摘脱防护装置，或是你戴了口罩。我们常常讲戴口罩，但是大家戴口罩不舒服，所以大家就会常常会怎么摘脱。当你的摘脱触摸越多时，你的手就会被污染。但你每一次摘脱中间又没有勤洗手的话，搓鼻子揉鼻子、搓眼睛或是有些拿东西去吃所以其实这种的接触传染是飞沫传染之外，更需要去花更多的心思。大家以为是戴口罩飞沫传染被阻隔了，但是不要忘记后面的接触传染，比如说我今天打了个喷嚏之后我就离开了，主持人经过这边，你根本不知道这刚刚发生什么事情。这是因为是红色，我们才可以避免。如果它只是一般的飞沫，我就碰了这张椅子，我就坐了下来了。坐下来，然后要这个搓搓鼻子，搓搓鼻子，再揉揉眼睛，这样就可能会被感染。我就被感染。对，勤洗手，戴口罩。少接触。当然，针对这个全球武汉肺炎的疫情，尤其是南韩这边，大家觉得哇，一下子案例暴增了这么多，接下来是不是整个疫情都失控呢？在南韩这里，我们先休息一下，稍后回来。